这么能睡着，最近。嘿，他是起来了，手机，小妹妹是起来了，你看高兴睡的，睡觉睡得还笑的，你看。到梦到啥了？刚才还笑了很。都不笑了。哎，多大点人还打呼噜了，呼呼的。自己高兴怎么还打呼噜了，哈哈的。他为什么还打呼噜？笑了。刚才笑。这么点还，哎呀。衣服继续搞的给。睡衣服。好不好？不行。我换新的，搞得睡着了。尿布给他换吧。尿布要换，这个啥呀？衣服继续了。行，那就让他再睡会儿。咦？哪里回去你很饱？我出去买点东西。让他，对，别弄他，让他睡的就行了。睡得香的。让他多睡觉，小姐。让宝宝多睡觉，长个子，秃噜秃噜。你说的，来起来，来起来。你让他睡嘛。那我走了啊。好的。你跟姐姐跟姐夫说一下，下面有羊肉，冰柜里边，让自己拿得住啊。让姐夫自己砍去，我没时间给他砍啊。好的。就是你刚才说让他自己拿出来削去。昨天的猪肉有给做饭的。还有？那你就下午要吃，下午早点削出来啊。下午要吃，中午就拿出来，要不然冻得邦邦硬咋做？好的。哎，这是手机，这是又是种啥呀？弄了一袋土上来，这是种的大蒜是。小姐，你出来。哦，没事，我还以为你草莓死了。4个草莓，这是3个，这儿还有1个，我还以为草莓死了。哦吼，摘的大蒜的，好嘛。又是个好天气。这个，走嘛。你衣服有那个啥嘛？有洗衣机了吗？就这么一个，我有洗衣机。哎，那一件衣服还要洗，攒个4、5件洗了。我咋不抽了？今天本来是跟宇哥出去丈母娘从那儿吃的，今天正好是时间不对，这个点儿，人家这个礼拜3没有肉，只有素，我素放他我自己家里面吃，正好用个有锁的炒土豆片，弄个炒鸡蛋的，韭菜炒鸡蛋，自己家里面做也快，有2个人的饭，随便一弄就行了。不知道他们这个米饭我也搞不懂了。本来是想炒个荠菜炒鸡蛋，算了，又想了半天，有点黄瓜和萝卜，吃点素，没肉也吃不下去，最后又炒了个油酥炒土豆，这最起码油酥也算点肉了。就北方菜嘛，就是这样。哎呀，我在楼下就听见他来了。你看你妹妹不哭，高兴。咋了他？怎么了？
高兴？那个鸭子回来。它出来牙齿了？我看。高兴，来，我看，调过来我看。牙齿，爸爸看牙齿。哪有牙齿？没有牙齿。哦哟，可怜的，他是不是想睡觉了？嗯？你看你的跑了，嗯？你看妹妹看。你看妹妹，哎呀，这是想睡觉。你不是给洗澡吗？给他们俩一人洗个澡。嗯？你走一下，你看他哭不了？哦呀呀，可怜的。嘿嘿，哟，哎呦，委屈的给，哎呦，我说姐，今天给洗个澡啊。给小妹妹跟高兴两个人都洗一下，是不是？放一盆热水啊，温水，行吧？好了，那我走了。高兴，哎呀，哭的整个伤心。呀！我出去呀，着急。你那要抱着弄不到，你看宝宝。哦，抱，来抱，来抱一下，快。宝怎么哭了？你看笑了，高兴笑了。来，你看一个笑来，你看，咦，眼睛，宝宝眼睛晒疼。你看宝宝抱着舒服，哎，等会儿，感冒了，宝宝鼻子里面，你看对面，天气很好了，出太阳了，是太阳，高兴。出太阳了，漂亮的那个，你看他们俩刚换的，哎呀，没夸这个夸漂亮老公，你这不长，你这个草莓咋就不长？手机。等会儿回来，这个是木瓜，这个是啥意思？这个是我们吃的。黄瓜？没有。西瓜的这个。西瓜？对，我们吃，我捡这个的给，你看两个。很多都拿的两个回来了，一个，看一下，小的，3个。我们家呀有西瓜的树，你看草莓的树新的回来搞的给，你看我的大蒜。哎呀，你是把楼上都种了这个是猪汤，你看一下嘛。这个是我大蒜，看一下，这个是大的搞的给。还可以洗澡。有那边也有大蒜。其实这个蒜苗用水泡着也行。你看，那是不拿水泡。啊，蘸盆都没用了吧？这个是泡着就省事。杯子里面的，所以呢。拜拜，高兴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个豆豆，拜拜。拜拜，不要老吃手，来跟爸爸拜拜。拜拜。你看，哎呀，拜拜，再叫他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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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像，拜拜，拜拜。这阿里还是不点的了，有哎，小黑蛋，拜拜。点的也给。你的。洗澡，给他们俩下午洗澡去啊。拜拜，走了，高兴。